世界上没有地，中国人来了，海变成了陆地。谁能想到，在蔚蓝的海里，竟然能够凭空拔地而起一座巨型航空枢纽？那些密集的血管，其实是在进行强夯和真空雨压。为了不让浪地基沉降，工程人员需要像榨汁一样，把海底淤泥里的水分全部挤出来。你看那些逐渐合拢的围堰，那是保护机场不被海冲垮的金钟罩。航站楼的建设更像是一项精密的手术，那种独特的星形设计，不是为了造型，而是为了旅客步行到全部出口的距离，实现效率最大化。从高空俯视，复杂的管廊和地基工程在沙土中路延伸，最后变成凹凸如镜的接口。这种从0到1，从水到地面的转变，是数万名建筑师傅日夜奋战的结果。看到这个杰作，你还会怀疑中国基建的力量吗？